Hello， 大家好，我是床边。上一支影片跟大家分享了我在东京独旅的极简住宿，有人说很佩服我可以玩得这么省，也有人觉得出国就是要享受啊，干嘛住得这么克难啊？老实说，我没有觉得很克难呢，可能我就是那种没吃过的东西都想要全部吃一遍的人吧。所以对我来说，去住看看没住过的旅馆，也是一种玩乐的方式。不管是住胶囊旅馆、网咖或高级的饭店都很棒，只是玩法不同而已，我都会想体验看看。像以前我就和老婆住过一间由魏延吾设计的 One at Tokyo， 它的体验就十分独特，内部空间极为宽阔不说，还运用了各种木头与金属的异材质，光是这个能够双人同时使用的盥洗设备就够顶了吧？只是我老婆说有点像厨房琉璃台。窗外直接就能看到巨大的晴空塔，躺在床上还能降下投影布幕看影片。这种高级的旅馆，如果把它单纯算成一天的住宿费，你可能会觉得很贵；但如果也把它当成是一个旅行体验的话，你就不会觉得它花的不值得了。好了啦，喂，这集的重点不是住宿啊。好的，我们把它拉回来。这一集的重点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些在东京你可能会不知道的好玩好吃的地方。因为来东京实在是太多次了，你是不是也跟我一样去腻了那些一堆观光客会去的景点？哎呀，好多观光客好烦啊！你自己还不是一样是死观光客啊！这次就跟着我床边带你来闯荡东京。首先开局就是上次提到吉野家的牛卤肉饭，没错，我后来还是忍不住走进去吃吃看的。简单来说，它就是一边是牛冻，一边是卤肉饭，但吃起来这个八角味啊，直冲脑门啊！常常听到有日本人抱怨说我们台湾的卤肉饭八角味太重，这碗直接让我体会到他们的心情，不禁在想，在地人真的能吃得下这碗牛卤肉饭吗？不过好在跟牛肉还有半熟蛋拌在一起吃，有渐入佳境的感觉。但比起我家三重的卤肉饭，始终才是大拇指的啦！一定是大拇指啦！隔天起床第一站就是先前往目黑看一座美丽的教堂。我现在到这个教堂门口了，进去看看吧。这边不能摄影哦，只能让大家看图片了。这栋教堂真的超美，不过在那个外观可能看不太出来，因为里面不能拍摄，所以我就找一些照片给大家看。它里面比较像是那种粗犷主义嘛，就是没有太多的装饰，然后大块的那种水泥的墙面的感觉。所以如果你对这种建筑有兴趣的话，就可以来走一走，我觉得蛮值得的。接着我们再沿着 JR 线坐到惠比寿车站。这个皮卡丘会动哎。不知道往哪里走，就跟着人多的地方前进吧。怎么觉得有点像是要进入迪士尼乐园的感觉啊？哇，这个通道非常的长哎，那因为它有这个很像是机场会有的这个快速的输送带啊，所以就可以走得比较快一点点。但是我因为脚很长，所以我就直接走起来，顺便消耗一点卡路里哦。好像是因为这边都是山坡地的关系，所以有这个通道会走得比较快哦。哇，终于走到！好，我们现在在的地方是惠比寿的花园广场。其实我本来没有要走到这边来啦，但是因为刚好这个通道，我想说好像大家都走那边，我就走过来了。这里的建筑充满着欧洲风情，就算只是来拍拍照都很舒服哦。我想，如果是红叶季或者是圣诞节来，应该会更浪漫吧。这边的购物中心也是有蛮多家饰用品跟咖啡店可以逛的，待个半天也是没有问题。这里有个 DIY 的商店哎，日本的特例屋。哇，那个惠比寿啤酒就在这个地方哎，就是这个标志，有没有看到？免费参观的当然是一定要给他来逛一下啊！既然连拉可都是免费的啊，怎么那么爽，还不用收押金？整个空间也是非常的高级，左边是展区，右边则是品酒区。这次的特展是和《JoJo 的奇妙冒险》的作者荒木飞吕彦老师的联名包装的设计展哦。原来这个展示有点仿照以前的这种美人画，会把这个漂亮的美女画在这个广告上面哦。哇，这是老师的真迹耶，结果是复制原画，看错了。这个好可爱哦，这是那个惠比寿神的那个样子，就是在那个啤酒上面的那一只。除了特展，这里也有介绍惠比寿啤酒的发展史以及他们品牌的演变过程。在这边逛到都觉得不喝一杯真的会对不起自己啊，所以就在旁边点了一个品酒组合。现在点了2杯啤酒，我其实还没吃午餐，所以我就直接来喝酒，大白天的。一个是这个惠比寿啤酒，一个是期间限定的这个 Foggy Ale 迷雾的艾尔啤酒。我们先来喝看看这个惠比寿啤酒的味道好了。我平时没什么在喝酒，所以这2杯对我来说好像没什么差别，只要不要让我喝到超苦的 IPA 就好，但是都蛮顺口的啦。不过我的酒量还真的是有点差啊，喝完这2杯走路就有点开始晕了啊。小朋友们千万不要学床边哥哥，一大早就空腹喝酒哦，反正你们也不能喝。大家记得下次
来的话，先吃点东西，再来喝啤酒，不然像我一样。一大早就在这边酒醉，结果真的醉到不行，只好走去吃拉面。这间阿福利柚子盐拉面可是在池袋的排队名店，但是这次我在惠比寿的分店吃，竟然完全都不用排耶！这应该就是淡季来日本最大的好处了吧？如果怕排队的人，下次可以来这边吃哦。这家的拉面真得我心，我最喜欢比较清爽感的拉面了。不过我吃到脸好像都快爆炸了，终于在爆炸之前给它完食啦！吃饱喝足后，我就要开始一项重要的任务，那就是要寻找我心目中传说中的厨具。因为我每天都在家工作，三餐也都几乎自己煮的关系，用好一点的碗盘和锅具，就是能让自己心情好一点最简单的方法。首先，先到第一家我最喜欢的店——长谷园。这一间长谷园怎么好像在特卖啊？太爽了吧！哇靠，我今天要买爆了！他们是专门卖日本6大骨苗之一的伊贺烧，已经有200多年历史。我要寻找的就是这个陶锅啊！带回台湾后，我已经煮了好几次了，有机会再拍个料理影片给大家看看。没走几步路，又来到了下一家。我靠，这个金属质感也太美了吧！哇塞！如果你跟我一样有选择障碍的话，也可以用 AI 把碗盘合成在你家，这样就会比较好选哦。结果没想到，我人都还没离开惠比寿，手上的碗盘就已经多了好几袋。我可是还要走到代官山继续买啊！现在超喘，那个应该把那个所有的购物放在最后一天的。代官山真的是一座山，超级高，爬好多坡。哦不，又是一个上坡啊！徒步走到代官山站啊，这边非常的时尚哦。接着就沿着木黑川继续的逛下去，到了下一家我要买的店，青头，专门卖一些杯子跟茶具的。我走错了，应该是这一间才对哦。刚刚我要买那个杯子，那个老板以为我说我要1个，结果说我要8个，比出那个手势，他吓一跳，8个。怎么有人买那么多个？今天他的大户就在这边哦。这边的河道2排有许多蛮有设计感的商店和服饰店，很适合下午来散步。可惜最后一间我原本要去的星巴克甄选旗舰店人太多了，排队要等个30分钟以上，只好开启了我另一个支线任务。好，我现在要来那个涩谷干嘛呢？我其实因为有看到那个平原绫香有开演唱会哦，但是因为在台湾好像没办法买到日本当地的票，所以我想说现场来看看可不可以买到，来跟大家说一下结果如何哦。来涩谷的文化村哦 ，C number，OK，Thank you。结果还真的买到啦！在现场买票是不能选位置的，但是只有贵了500日币，而且还会附赠一张海报哦。在异国听演唱会真的是有种特别奇妙的感觉，尤其是全场应该是只有我一个外国人。话说平原绫香的粉丝年龄层真的很广，从年轻的学生到中老年的阿桑都有啊。还好我有来有赶上，他知名的音乐都有唱过，像那个什么木星啊，然后还有那个有一个彩云国物语的那个主题曲。我本来想说这个动漫歌会不会都不唱，因为他到最后都没唱，结果没想到安口曲就唱了。我还好有听到，不然我想说我最喜欢的那一首歌，他都没有唱出来，不错，但只是多了500块而已。所以如果下次你觉得这个演唱会可能有位置的话，你可以到日本的现场买看看啊。肚子开始咕噜咕噜的叫了起来，但是时间已晚，很多餐厅都打烊了，该吃什么比较好呢？那么就让我推荐你这间日式家庭餐厅 Gusto， 听起来就是料理鼠王里面的那个厨师 Gusto。这间真的是我每次来日本必吃的平民美食。当你深夜肚子饿的时候 ，Gusto 就是你最好的朋友。就是它有西式的，然后我记得好像也有中式的，然后这边你看中式，这个在台湾的萨莉亚就没有，还有鳗鱼饭哦，还有这个炸猪排饭啊、汉堡排饭啊，还有很多甜点，超多哦。晚上不知道吃什么就来这个，因为它要开到11点哦，然后每次都一定会点这个明太子烤法国面包，超好吃。所以我一次就点了2条，咸甜又烤到恰到好处的酥脆，是一道简单又不简单的开胃菜啊。然后我又点了一份综合蛋白质餐，别看这条小小的热狗，它的烟熏味可是香气十足。这个汉堡排也是超多汁，搭配它的秘制酱汁，简直快要升天了啊！但这个鸡排就是台湾夜市鸡排的味道，吃起来还可以啦。它的这个2色都很贴心哦，有没有讨厌的红萝卜，而且都有那个豆子，感觉是那种自己挖出来，不是那种冷藏圆圆的，所以都蛮好吃的。
哦，忘了说，这边跟台湾的萨莉亚一样，也可以加点饮料吧，就可以无限畅饮各种的饮料。这台特别的饮料机可以让你选择2种饮料，然后把它调在一起，你就可以做出哈密瓜口味的可尔必斯汽水了。老实说也没有特别的好喝，但是能够在半夜里有个地方无限畅饮，还能无限久坐的感觉真的好爽。也许这就是大人任性的快乐时光吧。但还是要赶快在12点前坐上电车，不然就回不了旅馆了。早安啊，各位！现在我们刚离开旅馆了，那我把行李放在那边。我们现在先去吃早餐。这边有一间叫做原田燕咖啡。昨天我们经过那个惠比寿的时候，有一间小店是它的创始店啊。我从这个车站走过来，一下子就到了。它晚上这一间比较特别的是，它晚上有酒吧，所以如果你晚上住这个地方下北泽的话，就可以来这边喝酒。只是到11点呢，因为我昨天想说10点看到那个 Google Map 上说已经关了，结果其实到11点其实可以来这边喝。这间原田燕咖啡也曾经展店到台湾，不过现在都已经结束营业，所以想喝就只能来日本喝了。我点了一个他们招牌的蜂蜜拿铁，还有一个 cheese 烤吐司哦，这样差不多快200台币哦。没想到蜂蜜和拿铁这么的搭，而且还温润顺口又不甜腻，这味道真的是很难形容，因为台湾的我们家蜂蜜的拿铁没有这种味道，有点像燕麦奶的感觉，跟咖啡很完美的融合在一起。然后再配一口 cheese 烤吐司，我觉得就是一般的 cheese 吐司，好像没有特别好吃。不过我觉得它那个蜂蜜拿铁真的是比较厉害，大家一定要来喝蜂蜜拿铁看看。下北泽真的很多各式各样的特色咖啡店，喝完咖啡后，我们就散步到附近的 Bonus Track 逛逛。我觉得这样下北泽蛮好的，它就是有点悠闲的感觉，而且人没那么多。然后这边公园啊、绿地啊、咖啡，然后还有很多古着店哦，所以是很适合如果觉得走腻东京非常的观光的人来这边一整个下午，应该还蛮放松的。我们现在走到额外的轨道啦，因为这边周末感觉很多市集有卖那个 Zim Book。所以如果你周末来的话，可能会比较多活动。这里是因为有个叫小田急线的铁路地下化后规划出来的文青街区，有点像是台中铁路地下化后发展的那样吧。这里有许多可爱的小餐馆之外，还有书店和唱片行。不过好像太早来了，店家们都还在准备营业。还好有间专门卖发酵食品的店家已经开了。对，它就叫发酵，一定不会走错。这间店收集了来自日本和世界各地的发酵产品，像是味噌啊、康普茶、腌菜之类的。如果跟我一样喜欢料理的人，逛起来应该很爽。买了一些东西，就在这个漂亮的中庭坐一下吧。那我刚刚买了一个番茄酱，它这个番茄酱也是发酵的番茄酱，看起来比较橘一点点，因为它这个罐子超美的，就忍不住买了一罐。然后我还买了一罐这个感觉是一个能量饮料，它包装也很漂亮，所以我们来喝看看。它其实稍微有点稠稠的，它比较像是果醋的感觉，但是没有那么酸，就是有点加蜂蜜的那种果醋。差不多也到了中午的时间了，如果你不知道吃什么，可以到车站对面的2楼，有很多异国的料理可以选择。这是台湾、香港合并的餐厅吧？有台北、高雄、台南、新竹，你想要点哪个套餐呢？不过都来到下北泽了，当然要吃这边最知名的料理，到底是什么呢？下北泽这边好像咖喱很有名，不是那种咖喱快调的，他们这边很多都是香料咖喱。因为我自己也是很喜欢用那个不同的香料啊，什么大茴香啊、豆蔻啊，调一些自己的咖喱，所以这边有很多家，我看 Google 一堆啊，所以我等一下选一个我最想吃的，带大家去吃吃看哦。如果未来不做 YouTuber 了，我的其中一个梦想就是开一间香料咖喱店呢。一路上真的会看到一堆不同的咖喱店。我们现在来吃这间红色咖喱哦。红色咖喱真的是名副其实的红色哦，待会你就知道了。这边咖喱有很多这种牛肉咖喱，还有蛋包饭啊，或者是这个 Kima， 就是那种印度式的咖喱哦。然后我听到很多人都会推荐这个 avocado， 是那种洛梨的咖喱饭哦。然后还有这个是2种啊，有牛肉跟这个 butter chicken 啊，我就点这个好了。虽然我很想吃这个 avocado， 但是这个可以吃2种，好像比较划算。然后再加个野菜这样子。坐在吧台区。就后面这边的那个位置更棒。如果你有3、4个人的话，它可以看到那种窗外的景色。哇，这个颜色超美耶！建议大家都可以加蔬菜，看起来超漂亮。它的饭是属于比较有嚼劲、QQ 的香料饭，不知道吸收了什么样的汁水，饱满却又不会太干，越嚼越香啊！他们的咖喱带有微微的辣，质地非常的绵密，还带有点奶香味，不是台湾常见咖喱的味道，是属于香料味比较浓郁的重口味类型。如果比较不喜欢香料味的朋友，可能就先不要当我的朋友，不是，可能就先 pass 这家喽。我觉得它蛮好一点，就是它的蔬菜都稍微烤过，所以吃起来质地又更好吃，而且更香哦。我真的推荐大家加那个蔬菜，那个整个口感就提升很多。
你看，像这个炸莲藕片，炸的外酥内软，不管是直接吃或沾着咖喱吃，都超好吃啊！吃完之后呢，你可以来车站附近的超级市场逛逛。每次到一个国家旅游，我最喜欢逛他们的超级市场了，因为总是可以看到一些你可能从来没看过的食材。这里有许多在地的农特产品，你可以来体验一下当地人的日常采购生活。我上一支影片里面超好吃的草莓就是在这里买的啦。而且这间店也有卖那个原田盐咖啡哦，在咖啡店里面买还要便宜哦。所以如果你想要买伴手礼的话，欢迎来这个车站旁边的 Osaki 超级市场可以买到。逛完以后，你可以往北边走，来这个叫做 Reload 的街区逛逛。还有一些精致的香氛店和服饰居家用品店可以逛。这个时候，旁边的一颗大月亮也缓缓升了起来，想必晚上的下北泽应该会有更多有趣的事情发生吧。不过这个体验就要留到下次的旅行啦，因为我要拉行李，坐电车到附近的代代木上原车站，吃一间我思慕已久的甜点店啦，就是这一间 Mason。哇，要吃这个甜点还要爬上去呀。我看网络上说要吃这间店，一定得要先预约才行。但这一次我也是直接走进店来，完全都不用等待。再次印证了淡季来日本玩真的是有它的好处哦。我点的是这个9月限定的季节圣代搭配饮品组合，总共是3500日元，其实不算便宜啊。但是看看这间的装潢，还有它甜点的用料和外观，这么漂亮，简直是艺术品啊！反正我住宿费都省起来了，3500就给它花下去吧。因为它每个月都会换菜单，所以你现在看到的这杯应该也是吃不到啦。9月刚好是葡萄产季，所以这杯的主题是红酒腌制的葡萄做成的雪酪与巧克力布朗尼，每层都有不同的口感和味道。像是这个就是用一种叫金木犀的草本做成的脆片，烧在一种特殊的苦味。同一种材料有做成果冻，有些则是奶油状，或者比较酥脆，各种不同的口感和味道搭配在一起，每一口都是独特的享受。强烈建议你一定要搭配他们推荐的饮品，因为圣代比较甜的关系，这杯带有茴香和肉桂气味的绿色路易波士茶，很巧妙的解除了吃太多的甜腻感。它的香气更是增添圣代的风味，怎么会有甜点能够这么好吃啊？下一次要我专程坐车来这边吃另外一种口味，我也愿意。晚上我就到了池袋继续购物区啦，但这里常来东京玩的人应该很熟悉了，我就不额外再介绍了，只是要给你们看一个东西。这是什么破店？这边还有大熊屁鲁哆啦 A 梦嘞。好啦，不闹了。这时正逢中秋节，你会发现所有的素食店都会不约而同的推出月见套餐。简单讲，就是会有颗蛋很像月亮在你的汉堡里面啦，你就可以边赏月边吃。日本人真的是很会塑造这种氛围感呢。我本来以为会很普通，但其实搭配它的酱汁真的蛮好吃的。另外套餐还有一个红豆马吉派，这是月亮上的玉兔岛的马吉吗？我寄给你。红豆和马吉的经典搭配，不用我解释，除非做这个的玉兔没洗手，这样的东西吃起来肯定不会雷啊。但这杯，这杯，这吸管怎么那么难擦啊？但这杯很多人推的麝香葡萄奶昔，我就觉得还好，可能是我下午吃的葡萄圣代太顶了，这杯已经完全无法满足我的味蕾啦。因为月见套餐每年都有，所以就算今年的中秋节已经过了，明年你也可以来吃吃看哦。隔天一早，我就要来喝这间位在池袋东口附近的 Coffee Valley。这间店的特色是能点一组3杯咖啡的品尝组合，这样总共是差不多730日币，还蛮便宜的，差不多换算台币在170左右。170在台北搞不好就只能点一杯咖啡而已。好，然后我们再加一个咖啡布丁600，差不多是120左右吧。然后它这3杯是 espresso 比较浓缩的咖啡，然后这个是马奇朵，哇，它这个拉花蛮漂亮的。然后这个是黑咖啡，然后这个是布丁，我还以为布丁是在一个放在盘子里面，这个还不错，这是咖啡布丁。3杯咖啡一次满足，喝完晚上直接上演星际大战。因为曾经有几个留言说我长得很像呱吉，我又喝了这么多美式咖啡，那么这段我就称我自己是孤独的美式废人吧。喝完3杯咖啡，我独自在原宿的街头中漫步。虽然这边不算是冷门的景点，但自从疫情过后，我已经大概有3年没来这里了。这边的商店跟以前也几乎完全不太一样，不变的只有知名的可丽饼，还是人潮满满。原宿的出口也多了一间大型的购物商场，就算没有买任何东西，到2楼天台走走，看看风景也是非常chill的事情。但每次来这里，我最喜欢逛的地方还是往表参道的方向走，走到后面的街道巷弄中，才是有许多特色服饰店生存的地方。所以这里有点像那个中山店的那些小巷子。
逛累了就来星巴克休息一下吧。大家都说这杯是有史以来最好喝的新冰乐，焦糖杨梨口味。不得不说，这真的是我喝过最好喝的。它的西洋梨酱微酸，还带有点果肉，搭配下面稍微有点苦味的焦糖，真的是完美平衡的搭配啊！不到几分钟就被我给喝完了。晚上我选择到比较南边的汉堡排家来吃晚餐，迪家啦就是迪家啦，赶快把都完全不免排队哦。你起来共杀！我点的是牛舌绞肉和一般和牛的3颗汉堡排套餐，他们的汉堡排真的是外表焦香，内部又充满着肉汁啊。牛舌吃起来比较脆一点，和牛则是肉汁比较丰富，搭配它附上的3种调料和汉堡排一起吃，味道又更多变化了。只是这个汉堡排怎么外观看起来有点像便便啊？料理台上还会展示今日所使用的米，吃起来也是饱满 Q 弹又有嚼劲，这也是我相当满意的一餐。后来我查了一下，发现台北竟然也有几间分店呢，还没有要来日本玩的朋友们，也可以直接在台湾吃到喽。吃饱饭后，因为还有一点时间，我就往涩谷的方向继续慢慢逛下去，逛到一个叫做宫下公园的地方。这个地方很酷哦，它是在一个高架桥的上面，要先爬上一串楼梯，就可以看到涩谷美丽的景色啦。不过真的好多情侣在放闪哦，所以我没待几分钟就直接回旅馆了。好啦，这集就先剪到这边，有空的话再把豪华列车的体验剪出来吧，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我们小鸡之频道哦，是床边故事频道啦。